3天以后，这里就要有女主人了。那时我发现，自己的内心有了一丝欲望，想和这个人类一直在一起的欲望。这妖孽！头妖！一念不灭。你们当我是什么？千千成劫。此刻情人，奈何归鸿上远？此时情中，奈何竹林凌乱？万般相思，爱恨如何了断？却不由人算。此刻同醉，与你心中交玩。此时同歌，有你懂我悲欢。明明如月，照在寂寞航船。思念等你靠岸。世间仇怨本寻常事，是放人一马，还是杀之后快，只在一念之间。照寂寞航船，思念等你靠岸。原来，这就是你们的相遇。